你给我站住！你别给我扯没用的，你让我站我就站呢。我看你往哪儿跑，我加速！我脖子前倾脚后蹬，一步一步不踩坑。我转弯，我也转。左打轮，我黑狗增压，我看你往哪儿跑。我右漂移。哎呦，老二撵他，大哥不行啊，我有点没劲儿啊！完犊子，闪开，看我的！我一大狗嘴。山路啊！大哥，我元气满满，看我的！好样的，老二，别放手，加把劲儿！这黑狗实力挺强啊，最起码得双涡轮增压。我4.0排量，还领不上你个两驱的，站住！我两驱怎么的？我两驱倒得快。这大长腿，这悬挂挺硬啊！不行啊，我得加速！站住！我右转，我左转。这大长腿就是好啊，跑这么快！来呀，撵我呀！我加速！你给我站住！就差一步，就差一步，就差一步！那是差一步吗？那差远了！你给我站住！转弯！来呀，小黑子，加速啊！这俩腿跑得咋这快呀？我告诉你啊，就我这速度，没人拦着，我能干出太阳系，信不？我不信，吃我一大狗嘴！哎，我右压转身。不行啊，我得上前面，我右翼报仇！傻样的，想超过我续活一下，我转弯！累死我了！老二，你干啥去了？大哥，我刚才喝了杯咖啡。